俺妈今儿登记，打电话叫我回去吃。忙完手头活，结果还是没赶趟，鸡都嘚过去了。妈，鸡下锅了。啊，下锅了。人家回来再弄天都喝了。妈今儿还着急。这不是俺爸性格。说不说鸡都费什么事儿？今天吃喝不努力，明天努力到吃喝。哎呦我的妈！夏天没看你说的，这秋天要长秋膘了。越过滚进屋，充满了对美食的热爱。只要是美食，俺爸就热爱。你看这鸡烤小光就把调料打了，倒点料酒，倒点青蒜，倒点老抽的。下盐水甜汤，像盐水天上油泼发财。那完之后都学会抢答了，该给我先等会儿。我看看蘑菇家里。上东北来，那就带小姐蒸蘑菇。就你会的，放在盐里。你可是看过的，我家炒个鸡蛋酱哈。那不会炒鸡蛋酱就跟俺妈学学啊。你谁不会炒鸡蛋酱？我都闻着香味了嘛。香是？挺香。这鸡蛋倒过来。好了，出锅。今天天灯哦，现在一直还白天高。这粉皮捞过来，你给我抹点豆浆。没豆浆干？不冰我不吐了。如果不分觉吐了。他妈甩饼造起，小姐这么做的饼还有够吗？有道理。夏天的红盘拿给我哈。你是个正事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头点饭。点饭。简简单单，又是一桌农家饭儿。小鸡炖蘑菇开早啊！哎呦，热！这芥末啊！哎呦，这粉皮绝了，粉皮！真好吃哈！这咱妈自己片的粉皮，必须好吃。这来块的叫饼啊，俺妈铺的小饼，这点俏话，耶！来块粉皮去啊！来块小饼。弄点生菜，加点糖。我补点鸡蛋酱来。现在多给你整点。好吃。这不下天冷了吧？小鸡炖蘑菇经常安排，对不对吧？对。就俺妈种的青椒哈，比一般水果都好吃。谢谢。再来块萝卜，我给蘸点鸡蛋酱。秋天才芽芽酥酥啊，对了。好歹吧，好歹留言。